乾隆13年9月，皇帝下旨勒令湖广总督塞棱额自尽。2个月后，乾隆帝再次下旨赐江南河道总督周学建自尽。总督是清朝最高级别的地方官员，主管地方的军政事务，被人们封为封疆大吏。这个级别的官员竟会被皇帝下旨自尽，原因也是小的不能再小，只是由于乾隆的皇后富察氏死了。孝贤皇后富察氏自与乾隆结为夫妻起，就成了乾隆精神世界中牢不可分的一部分。富察氏与乾隆共生育2子，全部先后夭折。随后心力憔悴的富察皇后也随之去世。她的早逝让乾隆的内心瞬间千疮百孔，他开始变得暴躁易怒，为人处事一反常态。他身边的人及其朝臣也因此接二连三地遭到处罚。最先遭殃的是乾隆的亲儿子们。乾隆带富察氏的灵柩返京时，皇长子永璜以大阿哥身份迎丧。永璜虽然已经21岁，但还不太懂事，又因为不是自己的生母，对于富察氏的去世，他也没有表现出乾隆所希望看到的哀伤神情。如果这种事发生在过去，乾隆可能不会太计较，但现在却难以容忍。14岁的皇三子永璋也同样表现得不够哀痛，令乾隆非常失望。乾隆除对永璜、永璋予以公开训斥外，又将永璜的师傅等人予以处分，其中和亲王弘昼、大学士来宝、侍郎鄂荣安被各罚俸3年，其他师傅安达被各罚俸1年。乾隆犹不消气，甚至说朕本想杀了这2个儿子，碍于父子之情才没动手。不过这2人是断无可能继承大统了。此时2位皇子年纪尚小，也未表现出争储的动作，真不知道乾隆此番念头从何而来，或者说富察皇后之死已经严重摧毁了他身为皇帝的冷静和判断力。富察氏去世1个月后，乾隆阅看翰林院所制的皇后册文，发现其中误将汉文的黄瑶译成了满文的先太后，不由勃然大怒。管理翰林院的是刑部尚书阿克敦，之前阿克敦刚被解除协办大学士的兼职，乾隆认定阿克敦是心怀不满，才有意为之，将他交去刑部处分。看到皇帝动怒，刑部的其他官员只好加重对阿克敦的处分，拟了一个绞监后上报。谁料乾隆仍不满意，责备刑部徇私枉法，故意宽纵。刑部因而被全堂问罪，从署理满尚书、汉尚书到几个侍郎，均遭革职留任处分。阿克敦则照大不敬一罪判处斩监后，秋后处决。前将如此小题大做，上纲上线，下的官员们全都不知所措。但这仅仅是开了个头，此后又有大批官僚被卷进了因皇后丧葬而掀起的大风暴之中。1748年6月，乾隆认为工部制作的皇后册宝甚属粗鄙，他像对待刑部一样，将工部全堂问罪，对其中2个侍郎分别给予降3级和降4级的处分。其他尚书、侍郎虽被从宽留任，但也留下了处分记录。光禄寺负责制备皇后灵前的祭品，乾隆说他们办事草率，所用的钵钵、桌子不够干净夺目，于是光禄寺的主要官员从四卿到少卿被一律降级调用。礼部负责测试皇后，也由于礼仪上出现了小纰漏而被揪住不放。这股几乎可以说是吹毛求疵的贬级之风，并不仅限于京城。在为皇后治丧期间，一些外省官员纷纷呈表向乾隆请安，并要求进京为皇后服丧。当然也有官员没有呈表，因为外省官员还有地方事务，没有可能亦无必要来京服丧行礼。作为一种大家都能心领神会的表面文章，以往的惯例就是悉听尊便，愿意请安的就请安，愿意装样子的就装样子。对不想这么做的人，皇帝也不会在意，甚至过去有人向他请安，还被乾隆骂了一顿，你那地方都在灾荒，为什么不赶紧去赈灾，而把力气用在这种无用之事上。这次乾隆也很清楚请安表彰并非忠心，而多是表面文章，可他却突然较真起来，对那些未请安的官员横加指责和挑剔。清代至乾隆朝，君主集权已发展到登峰造极的地步，在这种制度下，不管对错，反正都是皇帝一个人说算，下面的人连辩驳的机会都没有。乾隆一言既出，各省宛员，从督府、将军、提督到都统、总兵，凡是没有奏请赴京的，全部被各降2级或削去军功记录。前后受此处分的满族文武大员达53人之多。乾隆即位后，以宽严相济政治相号召，实际奉行的是其祖父康熙的宽大政治。在他理政的前13年，
在处分大臣时也确实十分谨慎，事先恐怕谁都想不到他会仅仅因为皇后丧葬这样的事，就突然鸡蛋里挑骨头，株连这么多人，处分又如此之重。措手不及之下，官员们个个心惊胆战，而乾隆原先的宽大形象也在一夜之间被完全颠覆。就在这种极其高压的政治气氛中，一桩莫名其妙的诡异剃头案发生了。乾隆曾降旨要求，在皇后百日丧期内，文武官员一律不准剃发，这本是满族旧习，也就是所谓的祖制，但大清会典律例中并无明确规定。不要说汉官，就是满员对此也都不太清楚。13年前，乾隆为父亲雍正办丧事，也说丧期内不能剃发，许多官员都未在意，丧期内就剃了发。当时朝廷并未追究，所以等到孝贤皇后丧葬，一开始不放在心上的一大有人在。奉天锦州知府金文纯便被揭发在100日内剃了头，乾隆当即下令交刑部治罪，欲予以处斩。刑部尚书盛安替金文纯求情说，金文纯是个小官，不识国制，而且他请示了长官后才剃了发，情有可恕。乾隆怒道：“你是来为金文纯游说的吗？”盛安很有勇气，他毫不畏惧，当面反驳说：“臣作为司寇，只是尽职罢了，并不认识金文纯是何许人也。如果臣必须因逢迎君主而枉法，怎么能让天下的司法公平呢？”乾隆气得暴跳如雷，立命侍卫拿下盛安，以曲意钩丝、示恩邀狱为由，将其处以斩监后，而金文纯则判以斩立决。不久，剃头案中又出现了江南河道总督周学建及其下属的名字。周学建在孝贤皇后27天的丧期一结束就剃了头，而且下属官员全部在100日内剃头。乾隆闻报后说，既然连督府都涉案，金文纯不过是个小官，倒可以原谅了。于是他下令赦免盛安，金文纯由斩立决改为发配直隶修成赎罪。乾隆的怒气转移到了周学建身上，他大骂周学建丧心悖逆，不仅自己违制，还带着下属一起犯禁。自古法不责众，周学建的下属官员很多，若一一处理，江南河道系统就要瘫痪了。乾隆只得采取杀一做百的办法，下令将周学建逮捕治罪。江南总督尹继善明知此事，有意隐瞒，也遭到斥责，并被革职留任。周学建起初得到的处分是和金文纯相仿，即革职发配直隶修成赎罪，但后来发现周学建还有私下收受贿赂的行为，乾隆遂按贪赃罪喝令其自尽。周学建是违制的第一个大官，但却不是唯一一个。湖广总督赛棱额、湖南巡抚杨希荣、湖北巡抚彭树奎也在其中，而且如同周学建那里一样，有3名大官带头，2省文武官员无一例外，全都跟着剃了头。按照周案的处理原则，乾隆也只拿3名督府开刀。赛棱额是旗人，乾隆对旗人违制特别敏感，曾说旗人违制，即便可宽免，也绝不宽免。他怒骂赛棱额丧心病狂，令其自尽。杨希荣、彭树奎革职。在皇后死后的半年时间里，因丧葬掀起的政治风暴震动朝野，大臣们或被贬，或降级，或罚俸，或赐死，形成了前所未有的大案。但乾隆并没打算止步，金川军营成为他即将出手整肃的下一个目标。事实上，自张广嗣奉旨赴川，对大金川发动首次大规模攻势起，金川战争持续了近1年半时间，耗资积极2000万两白银，以接近于雍正朝打了4年的清准战争所用军费。可是不但对付不了一个区区土司，还频频闹出笑话和丑闻。别说乾隆正因皇后之死而抑郁无比，就算没有这事，他恐怕也无法忍受。在1748年以前，被处死的大吏只有一个，即红包案首犯步军统领鄂善。乾隆当时垂泪欲之，令其自尽。后来他自己还觉得不忍心，说降旨之后，心中戚戚不能自视，如人身之失手足也。从1748年起，以金川战争案、皇后丧葬案为标志，军政两界突然刮起一股贬黜、杀戮大吏和高级将领的风潮。1年之内，周学建、赛棱额、乐钦、张广嗣、庆父、比之粹等人被相继诛杀或令其自尽，其中有大学士，有总督，有巡抚，有提督，每一个人的职务和身份都与鄂善不相上下。其余被贬级者更是不计其数，仅丧葬案就处分了大员100多人，外界为之瞠目结舌。乾隆初年一度相对平静的宦海也就此被搅得天旋地转，沸沸扬扬。
乾隆这些举动固然可能是因心情烦躁而借题发挥，但更可以理解成是他在政治声誉遭到削弱和挑战的情况下，竭力强化和彰显专制皇权的一种应激反应。剃头案以及后来的伪稿案后，王公大臣们无不噤若寒蝉，连洪昼这位原本盛气凌人、大大咧咧的玉帝也变得格外小心谨慎。清朝的皇权专制进入一个新的高峰。